现在我们的家的疫情很严重，不敢把朋友叫过来，哎，不想连累别人。没办法。太阳升起来了。早上说他喉咙痛，然后马上给他做了个测试。就是传染了。反正现在病毒无处不在，不知道是从哪里传回来的，或者是家里传给他的。卡尔，你要撑住啊，卡尔，吃多点蔬菜跟水果，身体是最好的。I eat the most fruits.Carlo is the most vegetable. Bye bye. 现在才4度啊，真冷。地下室装修怎么样？还不快动工？电呢？现在要开始搞电，但是要最好叫一个专业的那个朋友过来指导一下。但是现在就是疫情，现在就家里这个情况，不敢把人家叫过来。是我们家的疫情。现在我们的家的疫情很严重，不敢把朋友叫过来，不想连累别人。手机壳很特别啊，哈，自己还弄了。那个机票还贴在手机壳后面，对呀、啊，这么别致啊，亏你想得出来。你嘞？这个陪你陪了好久了。你的 body， 不是谢谢了。修好了。好。这个晾衣架有点松了，叫胖子修一修。又搞定了。又省了几十块了。决定要把这个空气净化器拿出来，家里太多病毒了，都好久没用了，忘了这个东西了。按哪里啊 ？UV 膜。哇，空调呀，妈呀！这个东西有用吗？不知道，反正能用上一样是一样，肯定都有点作用的。这个也不便宜，几百块。买点嘛，买个。对啊，上次爷爷奶奶在这里的时候买的。有开了哈？怎么一档跟二档差这么多啊？二档就好像，哇，就开二档吧。三档风有点大。那又吹又冷了。今天终于看到蓝天白云了。哇，对面这个风景越来越美了，已经变红了。红枫叶。停工了一个月的地下室终于又动工了。今天是拉电线是吧？先拉一下电线再说呗。衣服都不用换了，穿着睡衣干活了。咁你阵时落到嚟，你唔想开楼梯灯啊嘛？咁熄咗个楼梯灯啊？哦，你可以控制上面跟下面的。那这个还有用吗？
呢、這個第時個會改落去噶啦。哦，把它移到這裡來。因為呢個我搞唔掂啊嘛，我等阿 Frank。要等專業的小伙伴來。專業的。今年如果能把這個地下室裝修完，已經很、嗯、一定要把这个搞定。為什麼？嗯？今年一定要把它搞完。对，因为我不想车在外面。因为现在车库停了，仓库放了好多东西，然后把地下室。拉完电以后呢，就上会板了。上会板以后，已经大部分了。因为现在我们那个大白车停在外面，冬天呢就想把它停在车库，所以。冬天一定要把它装修好了。这什么菜啊？青菜，萝卜的菜。反正我是没吃过。香，绿叶菜。就是绿叶的味道了，有多香呢？北方人应该有吃过这个菜，人家是习惯不一样啊。我们是南方人，人家是北方人。北方人、南方人现在在这里也要入乡随俗。你不是也吃过野菜，吃了快吐了。人家说能吃，你就要跟着去吃。你的这个菜也吃光了，啊，一边吃一边吐啊？没有啊，这个很老啊，嚼不动。你不是说很嫩吗？对呀、啊。你说刚刚长出来，他都不舍得扔。我都轻轻摘下来。所以说这个是，它时间是不能当菜吃的，时间长，知道吗？时间长的吃。以前穷啊，生活不好，才吃的。现在何必要吃这些菜呢？现在生活好了，要吃。我们用酸用咸的，菜都蒸好的，干的都在里面。不要吃这么多腌菜啊！胃癌就是这样子出来的。没有，我不吃，我不做了。很麻烦，做了麻烦。对啊，做了麻烦，不吃，要吃的时候再出去买一点点就算了。对啊，一包一块钱。对啊。你还要做半天。还做呢，又长毛了是吧？长毛了。下课回来了。哇、啊，还穿短袖啊，真不怕冷啊。靠了，连外套都脱了。今天有那么热吗？就是不爱走后门，就是要走前门。这个小子现在每天放学回来还要再加一餐，他们说肚子饿，长身体的时候，对吧？今天给你煮这个日本拉面。I want the spicy ramen. 那个不是拉面，那是方便面。这个是 Daddy 在日本买的味噌拉面。Really? 面是挺有劲道的，味道是不错。Do I have to drink the soup? 对啊，这是味噌。And my homemade lemonade. 自己冲了一杯柠檬蜂蜜水。healthy， 是吧？比那个泡面好吃。嗯嗯。那你加点 cheese noodles？ No。加点水。What is this on your side？ 头发太长了是吧？说你终于有工作的样子了。一直都有工作的样子。现在要把这个棉给它挖开，把线收进去啊。不是收进去，是装进去。这边电线已经拉好了。今天就是主要是做这个拉电线。
了，今天就是这些菜了，羊排，辣的，还有不辣的，两盘，这个是青菜一盘，西红柿蛋花汤，还有昨天吃的剩的猪肚。好了，吃饭了，给你菜夹一点。坐在这里吃，这里是你的。其实有事的哪一天该藏在这里吃，没事的哪一天放那边吃，这差不多了，是吧？我们已经OK 了。这个不辣的，这个辣，来一根辣。这个是不辣的。哦，那边是辣，你还吃辣的？等一下要喝点汤啊。对，不能吃辣的。用筷子呢？因为用筷子拿。嗯，拿两个。我没有啊，外婆她是没有最安全的人，还有 Carlo 也是，怎么脸都红了？啊？你都咋红了？吃。呀，你只夹肉啊，夹点菜嘛。我给你弄点汤。这是要我打算吃的。不行啊，这个菜。八点后你不能吃东西。不辣吗？辣不辣？挺辣。玉远，你今天那个考试没考，然后呢，有没有跟老师说？老师怎么说的？下个星期回去考啊。我考。我们是 one of friends in the same math company. That's not very easy. 想好打电话。If it's that easy, then for me it must be super easy. Because I am way not smarter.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